今天这个洗衣机不能脱水，来看一下能不能把它洗好。这个电机是好的，查了一下，有可能就这个东西啊，它里面有一个零件，应该是跟弹簧一样的东西，应该是坏掉了，我们要拆开看一下。
转过来点。那这个已经断掉了，弹簧这个弹簧已经。弹簧已经断掉了，换一个弹簧，好吧，找一个弹簧过来放出去。